澎湃新闻记者从谢勇司令员亲友处获悉，驻日和合同战术训练基地原司令员谢勇因病医治无效于2018年11月25日在北京逝世，享年67岁。谢勇司令员的送别仪式已于27日在北京八宝山举行举行。公开资料显示，谢勇1951年8月出生，入伍后长期在原北京军区工作，上世纪90年代末驻日和合同战术训练基地组建后，谢勇受命出任基地首任司令员。据内蒙古新闻网介绍，驻日和西蒙古语的译音意为心脏，它是亚洲最大解放军最先进的陆空军军事训练基地，是我军首个复杂电磁环境应用系统和唯一联合作战试验场。驻日和训练基地可与美国的国家训练中心媲美，被称为东方的欧文堡。驻日和基地位于内蒙古自治区乌兰察布市四子王旗和锡林郭勒盟苏宁特右旗境内，面积1000多平方公里，这里地形复杂，由沙漠、草原、山地、沟壑等组成，可以模拟各种地形条件下的战术动作，是个天然的战场，具有独特的排兵布阵优势。近年来，驻日和基地已先后打掉保障了上百场陆空联合战术兵团实兵和网上对抗演习，包括和平使命、跨越、卫勤使命、和平号角等军事演习，上千名军事旅指挥员率近百个师旅，数十万名官兵在这里轮番鏖战，创新了上千个训法战法。我军第一支专业化模拟蓝军部队即在驻日和训练基地诞生。中国广播网曾于2008年刊文，改革开放30年蓝军部队实战训练提升作战能力，介绍了驻日和合同战术训练基地组建初期的一些情况。文章提到，驻日和合同战术训练基地地处内蒙古北部高原，这里山峦丘陵险阻，大漠戈壁广袤，人烟极其稀少，具有独特的练兵地理优势。基地建成前组织过一场实兵对抗演习，但演习还没完，时任军区军训部副部长的谢勇就坐不住了。他发现编制装备一模一样的两支部队，连作战样式都一模一样，战前筹划，机动集结，实施攻击，组织防御，各个环节如出一辙。更让人啼笑皆非的是，使用同一信号电台的双方指挥员经常误通话，甲方收到了地方信号，竟以为是自己上级的指令，结果一个团的兵力在攻坚打援时愣是按兵不动，自导自演的演习，对抗双方同属一家，从制定预案到战斗实施，双方怎样行动全是自家说了算，情况明了的对手还没上阵已经腹稿在胸，信号弹一打，部队按照预案演一遍折子戏，红旗便插上对方阵地，组织这种低层次演习是自欺欺人，练兵场自欺，无异于战场自隐。在给军区的报告上，谢勇尖锐地指出了这种自导自演自评演习存在的致命问题。一年基地建成，奔赴北疆大漠担任基地首任司令员的谢勇，在深入研究外军训练模式最新战术理论后，提出组建一支模拟对抗装甲旅的设想，与所有外国同行一样，这个旅在编制上严格按照外军的序列，训练也严格按照外军的条令训练大纲进行。几年下来，这支模拟对抗装甲旅在演兵场上发挥出巨大效益，在同军区作战士旅一一交手后，打出了一个魔鬼对手称号，被形象的誉为锤炼部队战斗力的磨刀石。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